子轩，阿林的七日礼就要开始了，你怎么还在房里啊？我在准备礼物。哦，什么礼物？给阿林的吗？不是给阿林的。嗯？是给你的。给我？嗯。我给你写了封信，很早以前就写好了，只是一直没找到合适的时机给你。什么信啊？不用看了，我自己念。这些都是我一直以来想对你说的话。那你念吧。至吾妻燕离，吾与卿相识于幼时，缘分天定，卿秀外慧中，柔情淡于俗内，雅致寄予高云，吾见之欢喜，卿无价。是两心同。你觉得怎么样？好吧，这信确实不是我写的，但是我准备了许久，就算不看信，我也能背给你听。你摸我的脸，是喜欢的意思吗？我去看看七夜里的东西都准备好了没有。哦，我下次一定自己写，写得比这封还要好。